红中医药电台网址 www.ahontp.tw。主持服务，敬请各位网友观赏，每天拜到拜五。下晡五点到四点，欢迎收看阿宏无所不谈。只要对事无对人，什么代志拢会当在本节目发表你的这个意见甲看法。感谢网友多多起来发表，多谢多啦。江西的新风变大声，人在思念，今宵的爱情也会无人听。阿边上阿边就行，最后才知输赢。各位亲爱阿宏无所不谈，人家找找朋友观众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来咱现场电话台北控制02979138，现场电话台北控制02979138。那么咱这个电话依然是和同事连吼，啊，定情的电话啦吼，就是台北控制02977138。来。咱来看这个阿基西连续剧啊！啊，这个阿基西根据周刊，伊搁伫个爆料啊啦！伊讲哦，阿基西的这个粉丝哦，是一个周国的这个名花啦，唔是周国英雄哦，周国英雄是查甫的哩，哦，周国的这个名花是查某的哩，吼、哦。那么知名伊的这个。主厨啊，就是阿神，啊，不是阿神师啦，阿基师啦，吼，吼，即马咧报吼，连迄个姓甲名拢甲，拢甲报报出来，伊阿基师姓甜啊，哦，什么甜啥物啊，甜燕姬啦，赴宴的宴吼，甜燕姬，吼。那么顶礼拜被周刊爆料讲带泄露。上这个模特，吼、哦，啊去谈心啦，哦，这是公开迄款嘞，无讲什么谈情说爱，吼、哦，啊，即满啊谈情说爱，着搁甲加落去，所以我定定咧讲这个媒体吼、哦，媒体实在是，我有讲过，真厉害，真厉害，伊若要甲你加油加醋，对不对啦？大家咧看拢无共款，对不对？敢若我拄仔咧讲啊，伊是讲的时阵安尼啊。
哦，带侍女的孙啊，啊去的孙啊，摩底路去谈心魔，谈心魔，唔是谈情说爱，啊，我若讲谈情说爱，就阁无同款，是毋是安尼？那么虽然阿基西出面灭火，伫咧讲完这个分析吼，伊的这个温情关怀吼，算是讲脚牛，无算讲外牛啦。那么这我进前就咧讲，我进前就讲，因为安怎讲呢？因为关怀，啊关怀到会顺安尼啊，哦，会点么烧金烧烂？这绝对无单纯，所以阿基西伊咧讲到嘴甲破了了。当然啦，伊就最近的时阵啊，伊就定来上电视，定来去讲戏，定来时阵啊，对不对啦？啊，所以训练到吼，迄伊话实在是咬讲，可惜伊所讲的，你知影？迄个矛盾。罢出，对不对啦？是不是啊？你金的孙啊，伊讲在伊的定义，就是讲金是算礼仪啊，无会像啊，嘴子搞来搞去，迄嘴子搞来搞去，哈，这是有问题啊！啊，你甲想看麦，所以伊咧讲那种强词夺证理，强词夺理的。所以我定定咧讲，即嘛少的，这种人真多哦。瞎掰啊，嘛瞎掰啊吼！一瞎掰到瞎掰，唔知有感觉无吼？所以我即马都爱去了解一下。有人讲瞎掰，就是讲你乌白讲个，啊，我咧讲得对唔对？另外，我若讲了唔对吼，翻了唔对，意思翻了唔对，请的时阵咱网友吼，啊，卡一下电话，0800-299-777-138。哦，瞎掰我是咧讲，是毋是讲凊彩讲讲乌白讲个？哦。那么，但是游玩就受到外界的这个批评啦，本来就是啊，伊咧讲的就，会使讲真矛盾啊，错误百出就对了。那么就看17号，就是今日的，啊，那么再多加码哦，加码爆料，伊伫咧讲哦，阿基西甲这个粉丝哦，伫咧五年前哦，就维持周刊摄到的。伊即种诶，即个见面方式啊，见面模式着，就是方即种方式。伊讲哦，每礼拜拢见一摆，踮咧模特路会见一摆，啊。那么甚至即位粉丝，哦，年轻诶时阵，还阁是一个吼酒店足红牌诶即个小姐呢。但是离开酒店了后，两边诶婚姻咯，拢真。哦，算讲真无好，失败来收场安尼啦。因为你所知啊，哦，咱毋是讲咧批评讲伫个酒店诶上班诶小姐啦，咱毋是安尼啦。咱咧一般滴，吼、哦，伊诶即个看法啦。但是毋是讲大多数来讲，起码我甲你讲哦，有一寡绝对走袂去，安怎讲呢？因为伫个酒店上班诶，你著知影，会引起啥物啊？会引起大吃大饮嘛，坐落去话都会跋筊。在迄种风化场所，你做你家看，也会顺安尼啊。在迄部要怎讲吼？算讲洁身自爱啦，有无有？比较得较少，因为咱种本来吼是一个单纯啊，伊上班讲啊，我着为要赚几个啊钱，对不对啦？好。啊，着暂时啊，较早拢是安尼哦。较早有诶，若是大人吼袂当过，啊，有诶查某囝想啊，是大人袂当过，搁欠人遐济，吼啊，为着讲要趁来哦，行这行甲这个是大人行这个债务，有诶会哦，有诶会落海哦会。但是人因认真趁钱两年、三年、五年了后，若负债行完安尼啊，人伊着收较洗手啊，人伊着去嫁啊。较早即个风气是安尼，即马毋是。你做你甲看，即马若落去落海吼，会使讲80%拢是搁伫咧浸诶遐内面。安怎讲？好趁啊，是毋是？啊，生活诶时阵安尼吼，
妇孺啊，吼、哦，啊你甲想，都继续搁做啊，啊你做了后，安怎有闲的时间，吼、哦，都来头一个是来拍一下三目目笑啊，啊目笑啊，即马都头一个输赢是无偌济安尼来讲啦，啊愈博就愈大啊哩，拢是安尼歹习惯，安尼伫咧养成。所以跳出火箭有偌济，真少，真少，吼、哦。这是我的认为啦，吼、哦。啊，若讲当然啦、啊，有一挂人咧讲，哎呦，啊你阿红的孙啊，无影啦，人我都安怎，无要紧。吼、哦，你代表电话控制0927771138，吼、哦，你卡来，啊，你静音甲我讲，那么我会伫节目中，讲到你的代志。我甲你报出去，讲啊，人伫甲看，人即个人真迄款呢。当然，你的名我会甲你保留，我会甲你另外用即种的啊，即、這个假名，是毋是安尼先？啊，讲到你即个代志，吼、哦，啊那么啊，讲出洪听，我无影啦，对毋对嘛？有几个啊，亲像啊，毋是阿洪咧讲的安尼啦，对毋对啦？吼、哦，我毋敢讲100%，但是我敢讲80%绝对有诶。所以哦，伊有经过两次的这个婚姻拢失败收场，吼、哦，才会常常甲阿基西啊出去谈心，哦，讲到到底谈心哦，阿袂咧，稍等你做甲看，所以爱看较完，无要紧，我有讲的，你爱看几日工，甚至新闻也报你做甲看，看头甲尾新闻咧报，你甲综合是毋是这个新闻咧报，是毋是有报了矛盾的所在，你嘛听我。讲哎，这个新闻安尼报唔对，哦对唔对啦？家己也包啊。那么《工具周刊》伫个报道讲，其实吼、哦，连周刊摄到的这个粉丝开的这个轿车，嘛是阿基西伫个七月的时阵改买的啦。哎呦，你家想看卖啊？有啊，有影啊。阿基西即马一年的时阵啊，对唔对？新闻在报估计的时阵啊，上亿个啊。啊！你甲想讲，啊，机师有偌久啊？安尼就好啊。所以伊要买一台车真简单啊，对毋对啦？所以我先前我有咧讲无，啊奇怪，伊讲到甲阿机师诉苦，奇怪，啊伊哪有迄个钱通塞车吼？对毋对？我迄阵就讲啊，都怀疑啊。啊，伊讲到到底伊咧咧做手工，对毋对啦？吼、哦，阿机师讲到遐，伊遐可怜，对毋对啦？啊，袂当过。哦，啊，家来的孙安尼啊，佫有一挂即杂事，是毋是安尼先？啊，伊有法度通开车，我都感觉真奇怪啊！你，我有讲过啊，吼、哦，迄阵啊，我都有讲啊，吼。那么即马就看这爆料啊，对毋对？爆出来啊，讲迄台车是阿基西买予伊的啦，啊，你甲想看卖啊，啊？那么甲什么啊？伊讲哦，其实咧，阿基西顶礼拜开汽车回进前，就甲经纪公司，吼、哦，伫个讲诶，伊甲即个粉丝，吼、哦，绝对无身体上伊诶即个接触安尼呐，吼、哦，翕诶时阵啊，在记者会，吼、哦，啊，就算讲脱俗就对啦，吼、哦，就是讲无按照诶时阵安尼啊。甲经纪公司伫个甲伊讲个安尼生就对啦，吼、哦，安尼卜直直出来啊，吼、哦，啊，他妈车个时阵安尼啊，揽来揽去个，对毋对？嘴拄嘴啊啦，是毋是安尼生？啊，揽来揽去都毋对去啊，你讲对毋对啦？吼、哦，人去阿基西个时阵安尼，啊，佫硬拗啊，吼、哦，讲情绪安怎？所以吼、哦，揽一个安尼，互伊较放松个安尼，啊，你家想看嘛？啊，拢伊咧倒，伊咧演个你。是毋是安尼？是，哦，伊就讲个时阵安尼啊，哈，啊，小男啦，嘴对嘴，嘴拄嘴啦，也是国际即个礼仪等等者。那么，互经纪公司听讲，安来安尼？啊，当时你咧甲我讲，都无讲迄款个咧，无讲到遮尔啊，哈，讲嘴拄嘴个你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，当然啦，经纪公司。嘛是靠伊咧趁钱个啊，哦，经纪人啊，对毋对啦？嘛是靠阿先生啊，要倒椅啊，人啊要啥物啊，要代言啊，哦，有都啊，你去找阮
迄个经纪公司，哦，你去甲伊讲安尼，哦，伊就无咧插嘴啊嘛。哦，啊，即马要的时阵啊，代言的即个厂商，哦，啊，伊就去甲经纪公司，哦，来遐坐，安怎？哦，我要拍一个什么戏啊？哦，无要紧，嗯，啊，拍啥来？你内容先写来，哦，啊，偌久的时间？哦，来，我讲啊，好来，差不多安尼啦。哦，本来即外口的时阵是500万啦，哦，哎呦，500万想迄款的啦，看会当。啊，较减的，啊，好啦，300万，买来唔台啦，啊，什么时阵安排好？来，我拿迄条啊，我小啊迄条啊，这个阿基师，我甲讲一下，哦，啊，什么时间，我敲出来，哦，我叫阿基师的时阵呢，啊，你什么时阵来？啊，我就什么时阵，阿基师就到现场，对不对啊？哦，啊，就去安怎？是不是安尼先？就是安尼啊，伊就无咧。阿基师无咧插这钱项，嘛无咧插这，那么服经纪公司的也是经纪人啊去发落啊，对不对啦？啊，所以伊这个信用已经安怎讲？人家的报社的，人的记者会叫去采访这个经纪公司啊，用啊这个阿基师的时阵安尼，啊都有这种代志，啊现场咧安尼讲。啊，恁感觉安怎？哎呦，哪会安尼？啊，当时就甲阮讲，无就毋是安尼生咧，都无咧烧蛋，无咧烧金咧。伊是甲咱讲的时阵安尼啊，也无甲人安怎安尼安尼啊？嗯，啊，即马一个开记者会，哪会碰做即种的啊？啊，所以就感觉的时阵，经纪公司就讲啊，对这个阿基师的这个信任，煞无法度让信任嘛，就对了。啊，要安怎讲？啊，讲出去啊，是毋是安尼先？啊！所以咱所知影的时阵，阿基师进前无咧讲，人迄陈小姐吼，虽然讲人善，对不对？人伊的时阵安尼啊，是无善安尼啦，哦，对不对？好，陈小姐的时阵安尼啊，啊，伊安怎拄安怎，偌可怜，啊，人伊佫安怎，偌坚强，吼，对不对啦？啊，拢你咧导量，你咧演，我迄阵啊就讲啊，我头一迄阵啊，伊去开记者会。啊！那么我看新闻，看迄、那个，我讲，嗯，啊，这孙安尼啊，啊，他有可能伊咧讲的演的安尼，啊，我就咧讲啊，我讲你这就是绝对的孙啊，要予陈小姐啊来看啦，讲我就是讲安尼啦，哦，你后摆若安尼，你就爱认定讲我讲的安尼就对啊啦，就是安尼串通啊，就是串通啊。哦，所以讲啊，这陈小姐啊，你家己后摆家己自重哦。啊，你若有啥物，你来去找啥物社会教育哦，对不对啦？啊，这是一种的这个呼应啊，对不对啦？和这个陈小姐讲，啊，你甲看，我就是讲安尼哦，哦，啊，那么你以后就是爱照我哦，对不对啦？啊，伊讲无法度啊，咱已经遮侪年啊，啊，已经都强掠着啊，所以暂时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就较保重的。这种的话就是安尼生啊！我迄阵啊看，就是阿基师有这种的这个动作，就是要陈小姐、陈小姐了解讲，我即马讲的安尼，你都要得安尼讲。哦，恁人同阿问啊有啦，我著去福德路啥物嘿有啦，啊著去几遍啦，啊去倒几啊安尼啦。伊即马阿基师就咧甲陈小姐安尼串通啊。迄阵啊我就讲啊，哦，迄阵啊，迄媒体无讲，我就讲。我就讲，是毋是安尼先？哦，迄阵啊，媒体伊咧迄落了后，甲问都无问一句讲，嗯，啊你这都遐尔啊散啊，车是安怎有诶？那怎啊蹦出来啊？原来就是阿基师买好伊个啊，对不对啦？哦，所以根据周刊伊伫咧讲啦，伊讲五年前两个人都搭上线啊啦。两个人就去，啊，就咧几步几差啦，对不对？伊讲每礼拜拢会见面啊，每礼拜哦拢会见面。见面的模式就是像抓着一摆两摆安尼。阿基师就前兆式的这个啊，这个安全帽啊，啊穿差拢无同款，啊惊去互认到啊，对不对？啊啥会惊去互认到？就是甲人私会嘛。你若公然的这个分析到什么呀？来，哦，阮在分析什么呀？哦，要倒伊啊，讲叫我甲教这菜，来，恁若有诶，顺续来，
我一变工，啊无我一个教一个，点点嘛是迄个工啊，是毋是你讲了遐敖讲，是毋是会当像阿宏安尼讲，加几个啊来参加，对毋对啦？但是你无啊，你是一对一个啊，搁点个目的路个啊，是毋是安尼先？啊？那么伊讲吼，开车载阿基师去这个摩铁，诶，这个陈小姐，吼、哦，拄则咱有讲啊，吼、哦，伊就是安那在上班的啊，吼、哦，啊，你就知影上班加加减减手腕拢袂歹，啊，哪讲会饿啊，吼、哦，诶、欸，若去的时阵呢，袂向的，迄妈妈送的时阵都啊，你对人客来较好的，吼、哦，啊，较牛奶，啊，都爱安怎，哦，对不对啦？哦，啊，就尽量的孙啊，家己莫啉，哦，都爱尽量的孙啊，尔啊，家家的孙啊，尔啊，人客，哦，啊，灌好较醉的，哦，啊，死狗，伊就烧酒若啉落茫茫，特别哈，带你出场啊，你，哇，伊孙啊，看介绍安怎，就你甲伊讲啊，拢会教啦，对唔对啦？我讲的对唔对？咱这伫开酒店的这，我咧讲有理也无理的。绝对会教安怎讲，你会教这个酒店本身嘛好啊，是不是啊？伊本身小姐嘛好啊，是不是啊？因为两方拢会当得到人客满意，小姐讲加趁钱啊，对不对啦？啊，你服务好，人客满意，当然钱伊就较侪伊嘛出来哦，对不对啦？啊，就是安尼生啊，这世事拢是安尼啦，啊。对不对？啊，像即马当讲，迄台车是阿基师买的，哦，对不对？啊，搁逐礼拜哦，帮变出来啊，逐礼拜的算安尼，拢咧休会啊，啊，伊讲哦，安怎呢？伊讲哦，一礼拜固定见一遍面啊，啊，搁有金钱来往的这个关系，根据周刊伊咧讲，讲两个人约会模式真固定啦。哦，像我拄仔咧讲的安尼就对，吼、哦，就亲像周刊两边翕到的同款安尼啦，吼、哦。那么同款的时阵呢，是陈小姐开车，吼、哦。不过阿基师，吼、哦，毋是戴安全帽啊，就是安怎，就是将到伊的这个衫裤，将到面哦，甲包起来安尼啦，吼、哦。啊，包起来要怎？伊无安全帽啊，安怎？就迄个衫包咧头壳，啊倒咧后壁，后壁迄后壁座啊，伊会当倒啊，啊就惊人看到啊，对毋对？黄叶苗啊，既然讲黄叶苗，就是安怎，就是有鬼啊，对毋对啦？啊，是毋是？咱想着知影，啊若无伊讲讲正正好，啊那就安尼黄叶苗，着道理是毋是安尼？所以哦，防坑啊，咱遮啊，有一寡吼、哦。安尼笑呀，这粉丝啊，你家己吼、哦，啊，啊检讨看卖啊啦，啊，笑到过头，我跟你讲啦，对你家己本身哦是无利益的啦，啊，对不对啦？所以我常常讲，即摆社会安尼一窝蜂安尼，我常常嘛咧讲啊，啊，是不是安尼先？那么会算哪呢？经过。这回，吼、哦，啊，这个周刊啊来甲曝露了后，当然阿基师的这个代言广告，有诶就停起来啊，形象啊，甚至有诶讲，嗯，哎呦，伊个我是要互伊专业，专业是专业啦。你若毋是公众人物哦，伊个点点啊，无迄、那个无出名，当然啊，你头家。本身，吼、哦，也是会算安尼啊。啊，这粉丝，吼、哦，啊，你讲阿爸紧啊，啊，伊个这输零亿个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无影响迄款个。但是伊唔是啊，伊安怎讲？伊就是声声口口，啊，讲伊是一个标准的大波人，对不对啦？伊爱家爱某，是不是？啊，形象遮尼啊好。迄拢伊家己讲的，啊，结果伊有这种代志，所以我较早我就做节目，我就讲，你唔通赶遮个民意代表，唔
唔通看这官员，唔通看这企业家，头前形象这尼啊好，后壁我甲你讲，实在是唔敢看，对唔对？我曾经我拢有讲过，啊，你头前伊拢会顾伊形象，对唔对？像小姐出门你甲看打扮甲水水水，啊，一个下妆你甲看，对唔对？啊，面啊白苍苍。是不是啊？无笑容，就是安尼生啊。化妆一个面，卸妆搁一个面啊，就是安尼生啊。即卖人，尤其是即卖人，啊，拢爱看表面，啊，拢爱安怎，拢爱将到一挂真实的代志，啊来个暗藏，就是安尼啊。好的提出来，歹的拢爱藏起。死狗安怎？啊，死狗问题走出来啊！哩，吼，所以防坑社会，咱要和谐。这粉丝啦，拜托个，唔通安尼一窝蜂啦，对不对啦？啊，新闻啦，你莫乱报啊，是不是安尼？你唔通讲，哎呦，人民有再权利啊，啊，什么你都报，啊，报你嘛爱去看。有的不是哦，有的时阵啊，听到一个影，啊，就生一个囝。哦，敢那我之前咧讲的啊，迄个八里迄个啊，八里迄个案啊，你无看，迄嘛轰动噶。啊，结果有的内面啊，无影无支持啊，对不对？我有讲过啊，好刑事迄阵啊，啊，迄落的时阵啊，讲的时阵啊，迄电信、科技啥物款啊，好讲安尼。啊，迄到底内容安怎？偌久的时间？哦，就证明倒一个安怎？因咧安怎计划？啊了后敢有影？无影无实质，对唔对啦？甚至我有讲啊，啊，迄台车去休的遐，人厝边啊讲有哦，伊暗时啊开车，啊毋知载啥物物件，暗暗看无，啊为遐迄个方向去，迄人路尾啊就要甲告啊，对唔对？迄个什么头家咖啡店的有无？人咧要甲了后判，唔是判无了后无做啦呢，对不对？人讲啊，这都唔是，人咧要甲告啊，对不对啦？所以有人就是安尼，啊，较早人时代人要是阮较早时代人教育，饭会用的，互你乱食，话袂互你袂当互你乌白讲。人较早时段简单，就甲你教育安尼啊。即马唔是，吼，即马使就安尼骗啊。啊，你有影讲佫无影无支持啊嘛？跳夹工，啊，我看到是伊啊，这台车。啊，你个想，啊，这台车就是伊开的，啊，伊就是嫌疑人啊，吼，对不对啦？啊，你个想，你安尼影响办案，所以佫一挂刑事去落啊，你嘛是啊乌白讲，对不对啦？什么电信安怎伊个迄落？啊，搁讲到有家有手，啊，你个想，所以嘛，使讲吼，像这种的，连国家的这个机器，包括警察什么，都安尼嚣嚣乌白来啊，你袂个想，对不对啦？有要抢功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常常讲，这社会、国家、人民变个安尼，啊，你想教育问题嘛？好了，到这就结束。期待下回讲这个网络，讲这个时间，继续收看阿宏无所不谈。来，你们听喜欢歌啦。来，我看《深情的海岸》，共同欣赏。再见，拜拜。
客伴，演唱老情歌，一首妈妈年代的情歌。人讲无流行，也已经提示行。老歌词唱过，我拢心声。为着海风大声唱大声话，女人心，你敢有看？了心沉在情情海花，哪有看的清？你着心挂。情歌唱袂煞，只想妈妈年代的情歌。不免地流行，也不免提示行，老歌词感情永远好听。为着海风大声唱大声话，女人心你敢有看？彼粒心沉在深情海花，哪有看的清？你着心挂。为着海风大声唱大声话，女人心你敢有看？彼粒心沉在深深海花，哪有看清？你着心挂。